中心国中校长颁证感谢状，和十八度 C 文化基金会董事长感谢已经过八十粒学生为着灯会所制作的灯球。随着2014台湾灯会结束之后，这些球我们一个一个收起来，放在仓库里面。有的人看了觉得好遗憾哦，那个球那么美丽，放在仓库里面谁看得到？而且又占了一个很大面积一个地方啊，所以那个时候我就在想，该如何让这些灯球有一个出路啊？那正好呢，十八度 C 的执行长来学校参观，所以我就跟他讲了这样一个构想。那执行长回去跟董事长讲了之后呢，他们一起说，哎，乐观其成，想要帮助中心国中，让这些灯球能够再度发光发亮。今仔日伫中心国中举办十八度 C 文化基金会认购捐款仪式，为着要将学生所制作的艺术品，会当予更加侪人欣赏到，基金会用10万块的金额认购这个灯球，而且承诺会好好啊布置这个灯球，袂辜负学生的创作心血。灯会中心国中呢，他们所展现的这个手工去制作这样子的亚克力的这个灯，然后是非常的有意义，而且非常有创意。我觉得他们这样子的用心跟细腻的这个情况，又有未来艺术家的这个天分啊，所以把这些好的作品把它认购起来，最主要是要来鼓励更多的年轻人有这么好的创意呢。其实呢，应该让更多人去分享。基金会还准备真多巧克力，要来送给这些学生，也希望学校会当继续将传统的节日融入教学，让这些学生拢会当多元发展。记者吴一麦采访报道。